笑啥呢，傻丫头？好可爱的。对。没想到春节期间的环球影城竟然推出了欢聚票，四人同行75折，相当于买三赠一。虽然刚来过没几天，但这到手的福利还能飞了。一进门，标志的大球环转，兴奋感萦绕，环球之旅正式开启。星光大道，一股浓浓的新年气息，百老汇风格的各种场所以及好莱坞的典型棕榈树瞬间带入。环球影城大商店，你是不是去那个哪个都会看到那个？变形金刚基地，一种强烈的刺激感渗透，全景区最嗨的项目霸天虎过山车在此，非钢粉看看就好。火种源争夺让你身临其境，超前卫的 5D 视效与汽车人一起保卫地球，钢粉们最爱。下次还能再见到你们，恩怨结束。大黄蜂在你头顶平台上。布罗纪大冒险是一段身临其境的冒险之旅，以电影情节全沉浸式无缝互动，霸王龙、暴虐龙、各种龙，怕了请闭眼。Move， 好帅呀、啊！欢迎光临侏罗纪世界，一场有着6500万年历史的冒险即将在你眼前展开。检测到恐龙，识别中，对象暴虐霸王龙，安全警报已启动。检测到恐龙，识别中，对象甲龙，威胁等级低，迫近警告。哎呦！系统错误，对象暴虐霸王龙，威胁等级高。我是 Claire Derry， 欧文，你就位了吗？别担心，我搬来了救兵。够不上人了吗？还 OK， 这好恐怖啊！还好没有变形金刚那个恐怖。那我带你去玩霸天虎。霸天虎吗？那我们换一个。反正我们去鬼屋吧。真的。嗯，再来。我害怕。就是让你。功夫熊猫区是果粉专属，不仅可以和我们熟悉的动漫人物近距离互动，超大的梦幻世界一秒穿越。同时，今年是环球影城的第一个中国年，会有好多的特别节目精彩上演。这好看吗？时间了，加入阿宝。
我也没吃，上次来没吃着，这次我一人多吗？是啊，那人排队啊。笑啥呢，傻丫头？好，谢谢谢谢。谢谢你。首席科学家尼法里奥博士发明了一个装置，可以把平庸的人类，就是你们，变成小黄人。喜欢看你满脸笑容啊，无法自拔。喜欢看你满脸羞涩说出那句话，喜欢你啊，完美无瑕。因为你，我的小公主，我背水一战面对前面的路，每天都想让你满足。不管刮风下雨都是我服务，陪你看电影，陪你逛商场。我负责赚钱养家，你负责貌美如花。淑女派、学院派、素颜派、自由派，不管了，反正都是我的爱呀。喜欢看你满脸惊讶，收到送你的花。喜欢看你满脸笑容啊，无法自拔。喜欢看你满脸羞涩说出那句话，喜欢。